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盟军敢死队二》娱乐流程解说，我是310。那么，这是第三关了。好，那么这个剧情方面呢，也是紧接上一关啊。当然，这个前三关是有剧情互相联系的，后面就没有了。其实我觉得，如果像《盟军三》那样一大章一大章做的话，也是不错的。不知道二代他后来就。可能出于一个关卡的考虑，关卡设计方面的考虑吧，就没有这样做，所以就只有前三关的剧情是连贯的。这边呢，就是讲上一关的那艘潜艇，对吧？这些人，他们这个潜艇偷出来以后，开到这个北海，然后就被鱼雷那啥了。应该是被那个水雷炸中了嘛，然后就这个浮出海面，被迫浮出海面。看一下，一开始还有是有一段这个 CG 动画。哎，话说这个 CG 动画的时候，我们来说一下，上一次有同学在我空间里留言说想知道一下这个游戏的基本操作啊，这个也是我这个考虑不是很周全，我以为大家都玩过，那么好，这一关呢就给大家稍微讲一下这个基本操作。他这里总算是做人了，上面这艘应该是什么驱逐舰之类的，哎，让这个潜艇被迫浮出海面，因为是哎，刚才看到好像是贝雷帽。好，这一关的人员呢依然是上一关的那几位，但是由于这个啊，咱们来看一开始的剧情。一开始能使用的呢，只有水鬼这一个人。哎，可以看到贝雷帽和盟军士兵与这个德军在进行对峙。哎，但是这个德军越来越多，这个盟军呢就渐渐的有点吃不消了。这个作为盟军敢死队啊，这个硬拼是不行的，对吧？这个是很明确的。哎，这边这个工兵眼看不行了，赶紧溜，赶紧开溜。结果呢，就得以保全，其他人呢就被逮住了。这个贝雷帽、间谍还有小偷，好，他们被带到哪儿去呢？他们还分开这个关了。哎，那么这一关呢，只能控制这个水鬼先进行。好，先拿一个毒瓶，这个毒瓶呢留着以后救到间谍以后都有用的。好，这个从比较基本的说起吧。这里拿到一个隐藏物品和这个防寒服，防寒服呢它是不占格子的，每个队员现穿一件，没有这个时间限制，只要来先捆了这个，再用飞刀飞那个，当然你上去揍他也行。他还有一个一个柜子搜索过来，你这个是好，哎，这边他鱼叉枪没有拿。那看来他是不准备用鱼叉枪了，还是实行这样一个全捆战术。这个视频他也是很早就给我了。从这边基本的说起，这个选人的话是右键，然后执行动作的话呢是左键，然后要选多个人呢可以用 Control 加这个选择，也可以用右键框选。然后一些基本的快捷键，比如说空格是站起来趴下，然后那个 Tab 键是看那个敌军的视野，然后 Shift 键就用处比较多了，像什么捆人，像什么开箱子、爬梯子、开门之类都是 Shift。然后拳头的话一律都是 Q。那其他的一些快捷键就有些人就不一样了，比如说这个。水鬼的 A 是飞刀是吧？驾驶员的 A 是挖坑，贝雷帽的 A 是用刀子捅，
然后，哎，工兵的 A 好像是手雷吧？哎，这个就每个人不一样了。然后上面那一排，这个 F1 是帮助，就所有软件都一样。那么 F2 到 F9 这一段呢，全是这个分屏视角。哎，他这边，哎，悲剧了，这个趴下太晚了吧？哎，之前一段就要重新玩了。那这个刚才说到哪儿来着啊？对，F2 到 F9 这个是分屏，F2 是一个屏，就是默认，然后 F3 开始就是分两屏、分三屏，这样依次分下去。这个以后有机会再给大家演示。哎，我以前演示过吗？不知道，反正就是这样一个分屏，就可以这个同时看到很多视角，可以便于你这个宏观调控上。然后 F10 是显示场景中所有这个可以开的门、可以爬的梯子以及可以调查的箱子，所有这些东西，它会用黄颜色和橙色的框给框出来。这个箱子是黄色的框，然后门之类是橙色的框，梯子呢是蓝色的框。然后 F11 呢是显示场景中所有的敌人，它会用红色的框显示。因为这个室内呢，大地图上没有显示这些小红点，所以说，这个 F11 还是非常有用的。然后 F12 的话是这个摄像机追踪，这个我用的比较少。一般比如说上车什么的，它就会自动开启这个摄像机追踪，你的视角不能乱动，它会始终跟着那部车。所以这个 F12 的话，一般是配合前面说的多视窗模式来使用的。比如说你要追踪某个敌人，看他走到什么位置，哎，你就可以分个屏，一个屏幕呢注意这个敌人的动向，然后另外一个屏幕呢你自己操作你的敢死队员。这里他扔了一包烟，这个位置还是非常不错的。这个应该是个中士吧？哎，中尉。好，这边把尸体扔到海水里，这个是可以隐藏，而且应该是不算杀敌数的。这么冷，扔下去肯定死了吧？哎，话说他走到这个地方，为什么不会被楼上那人看见？还是说那个人看见了也不会做什么？因为我走到这个地方，经常是会被楼上那个驱逐舰上面呢有一个在那儿架着重机枪眺望的那个家伙，会被他看见。但是好像他也不会做什么，他那个估计那个重机枪应该没子弹了吧？架这个重机枪看到楼下有敌情也不帮忙是吧？好，那么他先到这个地方来呢，刚才偷了那个门口军官的钥匙，应该是先要救这个贝雷帽，贝雷帽呢就关在这个房间里头。然后这个选人的时候呢，是尽量使用快捷键。哎，比如说一是这个贝雷帽，二是狙击手，这关没有，那就不能用。这个三是，好，把贝雷帽救出来了。三是这个水鬼，四呢是工兵，五是司机，六是间谍。这个从一代开始就是这样了。这个深入敌后和使命召唤。那么二代又新加了角色，比如说这个七就是这个女间谍。哎，八呢是小偷，九呢是小狗 Whisky。哎，这里可以获得贝雷帽的装备。来，给他两包烟。这个为什么身上要带一包以上的烟呢？哎，一方面呢是万一扔第一包烟失误了，你不用爬回去捡回来，直接就可以扔第二包烟。还有一个方面呢，就是可以使用这个连环引诱法，是吧？用两包烟连环，哎，呵呵。这人好像不吃啊，看到了。刚才可能是视角的一些问题，被那前面那个油桶给挡住了。你看刚才我说什么来着？可以这个避免失误啊，一次失误了可以马上再扔第二包烟。啊，这个就是多带几包烟的好处。这个连环引诱法我们以后再说。然后有人问这个左上角的那个人头是怎么搞出来的，是吧？这个呢是。只要左键点你这个右下角的这个人头，哎，比如说现在显示的是水鬼，点这个人头的话，左键点一下，左上角就会出来所有这一款你现在能用的角色。
然后如果你是右键点你右下角那个人头呢，会打开这个人物的装备栏，你可以调整一下装备。基础的应该就这么多吧。W 是这个调查，比如说看看窗户，看看门，那进门之前最好是看一看里头的状况。哎，拿到一套防寒服，这个应该是工兵的，但是工兵现在还没救出来，就在下面这个房间里头。哎，看到了吗？看到了吗？哎，这个也认得精髓了。悲剧，再扔，你看到了。啊，有时候这个视角就差那么一丁点儿。然后可以看到这个每个人右边呢都有一条这个空的槽，这个槽呢，这个是如果你在攀爬途中，这个显示的红颜色是这个体力槽，体力槽不支呢就会从这个电线杆上掉下来。然后比如说在这个极地环境下呢，就会有一个绿颜色的槽，如果你不穿这个防寒服的话，这个槽降的是非常快的，降完以后你就会开始少血，这个是防寒槽，耐寒槽吧应该说。然后你在水底的话是一个深蓝色的，这个是氧气槽。哎，这个睡觉的敌兵你也不放过。哎，好样的，我也经常这么做。他本来就睡着了，还去把他打晕捆上，这个是算这个灭敌术的。哎，这两个敌人一般就不考虑解决，就放他们一马算了，因为两个人站的实在太近了。如果有需要的话，可以试一下这个水手上一关说的这个水手半锁引诱法。这里就是工兵呢，他给我们一条线索，必须炸掉这个驱逐舰。还要找到密码机、密码本还有齿轮。三部分就可以这个拼在一块儿，组装一下这个模型。好，衣服给他，这个敌军的衣服呢也给他几件，还有香烟。现在贝雷帽身上应该是三包香烟，另外两个人身上呢各有一包。贝雷帽门口张望一下是吧？好，这个地方他保存一下。先捡烟，再揍人，捆上，扔到水里。在这个空的槽上面呢，就是一个像笔记本一样的东西，这呢是任务，你可以看一下任务。然后在上面那个问号呢是这个答疑，你点用那个问号点什么是吧？比如说你点水呢，它会显示 water。然后在上面呢就是一个摄像机的标志，这个就是 F12， 这个功能是一样的。然后在右上角一个眼睛，这个就和 tab 一样，是看敌军的视野。你点一个人呢，就会显示那个人的视野。你点地图上的某个位置呢，就会轮流显示这个视线扫过这个点的敌军。哎，就像刚才这样，他在地图上面放了一个红叉，这个就是 tab 键点的这个。当然，他刚才是误操作，也没有这个敌人能够扫到刚才那个点。然后在这个眼睛左边呢是一卷这个地图，这个打开呢就可以看地图，这个废话。然后在左上角呢是这个就是隐藏的碎片，照片碎片，可以看一下你目前取得的这个照片碎片。然后在这个东西的下面呢有一个空的，这个东西你只要使用过任务里的帮助就 OK 了。这个任务里头你详细点某个任务，这边使用水鬼的这个钩索爬到楼上，别忘记回收这个钩索，这个钩索呢是非常有用的，可以做这个半锁陷阱。你看过那个任务里头的说明，然后你再退出那个任务呢，它那个地方就是在显示照片碎片的那个格子下面呢就会出现一个红颜色靶子一样的东西，你点一下这个靶子呢，它就会显示这个你目前的任务地点是在哪儿。
比如说要偷样东西，这个东西在哪儿？要杀一个人，这个人在哪儿？ I'm going. 这个第一次玩的时候还是有点用的。好，这里他要用这个半锁陷阱了，大家注意看，先是用水鬼布好这个半锁，然后用工兵开枪射击。哎，只要有人出来呢，就直接绊倒。这边一下引到了三个，哎，这个还是非常不错的，这招很实用。哎，可以看到现在它上面就有一条红颜色的槽，是吧？这个就是力体力槽了。刚才我说过，用这个半锁呢是会消耗体力槽的。好，这件衣服呢应该是这个间谍的，当然还有小偷，一共还要取得两件防寒服。好，又要用这招了，非常阴险。好，一半这个一开枪呢，楼上的敌人就会冲下来，当然他们进门之后呢就会晕倒，啥也发现不了。游击同学的这个半锁用的非常娴熟啊，毕竟说是要引另外场景的敌人，这个是需要一定实验的，不是所有场景都能这样引，像同一个场景的话引起来就非常方便。好，这个穿头炮只有一个敌人，直接打分。这边，哎，这个东西你去操作一下吗？他好像不准备操作，这个东西也是比较浮云的。哎，这里进来，哎，本来是楼上有，对吧？有三个人的，现在都下去了，都被绊倒了，那只剩这一个光杆司令了。Yes, sir. 这个问题就比较好解决。哎，小心这个家伙视角转过来。That's it. 等他面壁的时候呢，上去揍他。这个时候其实可以这个收集一下他的那个衣服吧，因为以后间谍要用到这个高级军官的衣服。有这个高级军官的衣服就非常方便，可以对一些士兵下命令什么的。如果你只是穿士兵的衣服就不是那么好用了。哎，这边看他下去吗？看准时机，等这个杂兵转身的时候，哎，这个时候他用右键取消，然后又这个爬下去，这个其实我觉得是多此一举。你在这个 W 观察的时候，你看到时机合适了，你就直接点那个左键，它就会直接爬上去或者爬下来或者进门，然后你点右键呢就是取消。哎，这边有两个敌兵在那儿抽烟聊天，可以先把左边这个人引到右边，哎，然后进去这个逐一解决。还可以搜到一件香烟。哎，他想干什么？Yes, sir. 他想干什么？他把这两个敌兵运到这个地方有什么意图吗？这里终于拿到了这个游戏当中的第一个遥控炸弹。这关呢一共是要摧毁四个目标，但是遥控炸弹呢我搜集了一下只能搜集到三个。那也就是说要有一个目标得用这个定时炸弹来解决。刚才等那个敌兵转身呢就可以这个把他揍倒，然后这边这个人呢把他香烟引出来揍翻，然后剩下这个人呢也好解决。这边他保险起见还是用香烟引一下，用这个定时炸弹把敌人，这个洗澡的敌人不好意思啦。哎，这个地方算了，一会儿再说。这个用定时炸弹的话，就有一个弊端，就是会引发警报。好，这里要把尸体它都隐藏好。这个小房间，这个场景应该说是比较麻烦的，因为都是一个小的这个小船舱，敌人呢又是都是面对面，
在那儿聊天，所以说一个一个引出来杀呢比较麻烦。有什么好方法呢？依然是使用这个潜水员的伴锁。一会儿看他演不演示，不演示的话我给大家演示。这个毒品也不用太多，身上好像每一个毒品是等于三支这个针。他好像手雷也没有捡。有些房间你嫌麻烦的话，直接扔一颗雷进去就炸死了，一锅端。这个地方呢，就是有这关着船长的地方，但是他好像也不着急救那个船长，不知道他是什么意思。好，带两个定时炸弹，还有一包烟。这里每个房间里都有好东西，所以说这些敌人最好还是灭掉。Thank you. Looks like rescuing me has become rather a habit. 你还好意思说是吧？你还好意思说？We should disable the engine and the gun emplacement generators. 他要摧毁这个驱逐舰的三门炮、船头炮、船尾炮和船中炮，这样加上之前说的这个引擎，这样就是四个目标。Go! 哎，这里不要随便跑动，会被里面的敌军听到。Let's go! 过了场景就无所谓了，哎，躲这儿。Let's go! 然后呢，他又要用这个半锁了吧？Right out. I'm going. OK， 这个船长你最好不要站在这个地方，站到角落一点。哎，对。Right out. Okay. 好，存一下。That's it. 好，工兵，开枪，开枪，别打到自己人哦。他刚才为什么读取呢？因为他框选的时候把这个水鬼也框进去了。哎，这个敌人不进来，悲剧了。好，有人起来了。这边他这个操作有点来不及，就直接独挡了。这个时候可以立马上去用拳头揍翻这个刚刚醒来的敌人呢。他是有一段时间这个在那儿发呆的。好，他嫌这个船长实在是太碍事儿。OK， 躲好，躲好，哎哎哎，同学。像这个你如果站得不靠墙的话呢，哎，他总算想通了，让他躲到另一面墙上去。你要是不靠墙呢，敌人有可能在门外就有一条红线看见你，这样你的这个被发现数就不是五星满星了。一二三四五，好。哎，你可以让这个潜水员不要绑那个绳子嘛，两个人一块过来捆人。好，应该，哎，还有一个漏网之鱼。好，五个人全捆上了吧，应该。好，那么这个地方的敌人也是顺利解决。那看剩下这个地方，这个船舱他准备怎么搞。 Let's go. Yes.好，让这个船长多好。他还关门，这什么意思呢？有意义吗？好，设好半锁，他这边依然是准备用这一招。那其实这一招一进来这个房间的时候就可以用了，解决掉第一个敌人就可以用了。咱们来看一下，他这边引到了一共是一二三，是三个还是四个吧？好，是四个，这样就算是把这个场景敌人全灭了。那其实呢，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场景，只要一进来的时候就用这招，所有敌人都可以在这个一瞬间搞定。
咱们转一圈，这个场景呢，除了船长以外，敌人一共是八个。好，拉好这个半锁，这边一定要注意从右边拉到左边，因为左边的空间大一点，便于这个水手隐藏。然后贝雷帽呢就站在门后面，敌人是不能看见的。好，这样一开枪呢，所有敌人全部被绊倒，然后依次捆上。啊，有人起来呢就继续揍倒。还有人吗？啊，还有一个。好，全部捆上以后呢，这个那只剩这个洗澡的家伙了。好，那么这个搞定收工，咱们关门走人。哎，这个就是我说的这个一进门以后全灭敌人的方法。好，现在这个全灭敌人以后呢，就可以一间一间房间这个搜索过去了，拿上这些隐藏物品。啊，这里隐藏物品拿全了，这关是几片我也没数，反正还是算是比较好收集吧，没有什么特别恶心的地方。这些照片如果是对于玩 RPG 同学的来说，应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吧？你只要仔细搜索这个每个角落，就不会落下了。这边拿上毒针，这个是间谍的东西。哎，这谁有钥匙呢？潜水员有钥匙。当然，这个钥匙和之前救贝雷帽的是不是同一把？好，救上间谍。他说要和总部联系一下。但是这个电台呢，船上没有啊！悲剧，这么大一艘驱逐舰，连个电台都没有。果然是那个时候的无线电还没有发达到现在地步，是吧？一定要用电缆才能传播电报。小偷，哎，给他一件防寒服。先给间谍吗？啊，无所谓。这个小偷怎么办呢？这个防寒服他肯定是没有收集齐吧？这个每人一套也是刚刚好的。好，那么，要救的人呢都救出来了，这边就可以让间谍，哎，我晕，给间谍这个杂兵的衣服。Yes, sir. 这边还有两个人没救起来吧？ Yes. Yes.一次框选最多是能框选九名敌人，啊，九名这个我方队员，包括盟军士兵。所以说，像这种一大堆这个士兵的情况，就不能一次框选让他们全部走人。好，又要用这招了，非常阴险。哎，看这个间谍穿着这工人的衣服，非常喜感啊！开枪。过来一个，倒了，好，两个，三个，依次这个绊倒。Yes, that's it. 啊，在这个打倒。潜水员，你可以松手了吧？好，他还要引下一波，左边的这边两个。好，这样。这个发动机应该说是哎，他还在等。还有一个驱逐舰里头的引擎室应该都差不多了吧？那个房间一共就没多少人，他应该基本上除了二楼的应该全引过来了。游击同学思路非常清晰啊！左边右边各搞一次，大家都绊倒了。好，看这个敌人，这个房间敌人应该都没有了。好，看一下目标，这边要安一个炸弹吧。
把这个他现在拿到的这颗遥控炸弹按在这儿，这个按在哪边都无所谓，按在这个引擎附近就可以了。可以看到这个房间是敌全灭啊，一个人都没有剩下。好，这个穿着工人衣服的间谍很容易混淆视野，你穿着士兵的衣服呢就啥事儿也不能干了，是吧？你只能跟士兵谈话。好，这两人在发呆。哎，像这种房间呢，它其实是有一个开关的，拉下开关，可以看到右下角有一个开关，拉下开关呢，左下角这个地方就会喷出蒸汽，然后可以把那些敌人烫死。这也算是比较新奇的杀人方式了，不过这里它因为是全捆，所以说就没有演示。工兵，哎，你不放炸弹吗？啊，不是不放，是时机未到啊。好，三个这个定时炸弹足够搞定剩下的目标了，那么这个遥控炸弹就可以不用去收集了。好，哎，他这边又要用这个抓钩绊锁了。拉在这个地方。哎，好，尽量贴近门一点，是吧？不要等敌人进门了还没被你绊倒，那你就悲剧了。好，这个场景的对面四个敌人呢，其实这边你是可以爬过去的，但是他们没这么聪明，他们不会爬过来，所以说他们只会从外面绕一圈，从那个门进来，这样就会直接悲剧。哎，四人全悲剧。那这个房间呢，我也是试过，就是在左边那个门的门外拉一条绊锁，然后开枪，这个只能引到门口的那个工人，那三个谈话的这个士兵实在是太专心了，所以就听不到。不要鞭尸同学。哎，这边这个人明明有中尉的衣服，你为什么不让间谍穿中尉，要让他穿这个工人的衣服呢？所以说这个场景嘛，就一定要带在这个地方，像游击同学演示一样，在这个门这里拉绊锁。哎，同一个场景的敌人呢是听得到这个枪声的，但是如果是不同的场景，距离太远的话就听不到了。好，按下定时炸弹呢，它是会引发警报的，所以说要确定周围的敌人全部消灭干净，要不然你就悲剧了。不像这个遥控炸弹可以安好了以后，等走到这个逃出地点了，是吧，然后再统一引爆，马上进这个船逃走。好，两针毒针搞定这个人。哎，楼下还有很多敌人没有消灭。哎，这个房间，哎，看他怎么搞。这个房间的人呢是不吃毒针的，那你看，打多少针都没有用，毒挡吗？哎，他好像不毒挡，啊，反正这个毒针有的是。好，这里他应该要消灭船头这个狙击手。这个气球其实比较浮云，线索里有一条呢，就是用这个气球来获得对面的这个补给，不过他现在反正炸弹也够了，不要什么补给了。这里开开关可以降下一个梯子，大家都可以走上去，就不用这个钩锁什么的。好，他看来要用间谍一个人单挑这么多杂兵。 We're ready。 哎，是我想错了吗？他这边先让这些船员先逃出来。哇，这么多人爬一个梯子，你们不挤吗？ Yes. Ready. 这个船的内部构造有点复杂，
很容易走着走着就迷路了，里头的门也是四通八达，然后又分这个二层三层这样的。哎，就可以看到上面有一个架重机枪的，这个人应该是个中尉，但这家伙好像明显是个摆设。小偷跑步非常快啊，他存一下。他应该是跑过去发电报。这里可以差不多准备安炸弹了吧？哎，就在这两个大圆筒，这个马桶一样的东西，这儿安炸弹。这个定时炸弹的快捷键呢是 Y。好，听到这个滴答滴答声音，赶紧走。这个定时炸弹的时间呢是20秒，上头有这个倒计时。哎，在这个梯子上直接可以点两下右键，如果不是很高的话，就会直接掉下来，是不会少血的。但如果这个梯子太高的话，你掉下来可能就比较悲剧了。这里炸弹一炸呢，就会响警报。不过这个船舱里的敌人，他们也基本上都消灭了，所以说外头敌人一般也不会跑进来。我是指这个雪地上的敌人。好，你看这个敌人对于警报响也是无动于衷啊，就等着被灭吧。这个房间的话，你就可以适当使用一下。他也没有使用这个蒸汽机关，依然是选择捆绑。这个一看到烟呢，这个中尉就立马冲上去了。那剩下这个杂兵呢，他就立定了。这个是最后一个炮台，炸掉以后呢，就可以下船了。贝雷帽，贝雷帽，你一个人在这儿孤独吗？这个船头呢，也不知道这个船头还是船尾吧。有一个狙击手，干掉以后呢，可以从旁边那个铁链子上爬下去，不一定要走那个。他把梯子搬远一点，以防被楼下的敌人看见。哎，可以爬这条铁链子下去，当然你也可以从这个铁链子爬上来。这个是免费的钩锁，好好利用。这个人打晕以后呢，应该是直接扔水里。你看，这里为什么要处理这边的这波敌人呢？虽然他们是不使用这个，不来拿这边的补给品，但是依然要清一清这个敌人，因为这边的任务要求呢，贝雷帽和这个间谍呢要做挥击，这个挥回这个总部。其他人呢趁潜艇逃离，所以说这个汇集附近的敌人呢还是要解决一下。这个敌人走近了就不要跑了。依然是把尸体藏好，好存一下。还躲到这个死角里头。他这边是穿了敌军的衣服，所以说是可以在视野远处随意走动跑动。好，再把这个敌人也灭了。这边是要用香烟引诱，自己要躲在这个死角。嘿嘿，悲剧了，刚才这个存档存得非常精髓啊。好，再走过来一点，香烟你可以稍微再往左边扔一点吧。这次非常成功。剩下在这边修灰机的这个人呢，就不足为患了。小心上面那个人的视野，就可以轻松解决。好，他看了一下地图，地图快捷键是 F9。
哎，那话说刚才这个分屏应该是从这个 F2 到 F8 吧？哎，你看这边任务出来了，除了贝雷帽和间谍，其他人都乘潜艇。其他人，这两个人呢，要坐飞机飞回来。We're at your service. 这边这群人，楼上这个浮云的中尉，我非常想吐槽啊！架着那个重机枪，你干什么呢你？哇，刚才非常危险，下面那个人视野已经转过来了。We're on our way. Yes. 好，这帮船员全部进去。哎，小偷，这个打完电报，哎，对，也可以进船了。然后这边是船舱，船舱内部二人组。We're ready. 放好炸弹，应该可以走了吧 ？Understood. 还是从船头走吗 ？There's no way. 哎，你如果点击这个不同层面上的这个目标，他是不会主动爬梯子的。他会说：“哎，我过不去，非常二。”他这边就得绕一下路，其实从那个船头那根铁链条爬下去也不是非常远嘛，或者你可以用水手的这个钩索。哎，他还回去干什么呢 ？Let's go！ 啊，果然要用钩索，这钩索反正敌人也都灭了，这个钩索也就不要了，就让他挂这儿吧。钩索要注意，就是你是不能从下方来回收这个钩索的，用完以后你只能爬到上面把它捡起来，你在这个钩索下面是不能把它捡起来的。这边呢，反正他们也不用杀敌了，所以这个钩索也就不要了。还要注意，就是间谍他跑动穿着军官衣服跑动是没有声音的，哎，练过这个凌波微步非常强悍。上飞机呢，这边啊，任务还没有结束，对对对，呵呵，这边这两个人还没有进船呢，速度进去，这关还有一些这个海象吧，哎，这么长的獠牙应该是海象，这海象也可以杀掉的，用这个水手的鱼叉枪，这里要小心，千万不要让工兵下去了，哎。哦，对，这个是主要任务，主要任务不完成的话是这个。哎，话说这个到底是不是主要任务？炸这个引擎。好，呵呵，这里还是被发现了。悲剧，远处那个敌人没有解决掉，这里可以看到有条红线对着他们。不过他还是强行启动了这个发动机，然后强行进入了剧情。哎，胜利大逃亡，最后还非常喜感的有一声这个德军士兵发现敌人的这个喊叫声啊，你这个未被发现肯定是拿不了满星了是吧？啊，其他的这个评价还是非常不错的。游记同学他发来贺电说他最讨厌就是以访问区域的这一项评价，啊，可以看到他又拿了三星，这个拖了总评的后腿。
好，这关也是完成的，算是比较精彩的吧。这个评价也是非常好看，虽然没有打出这个全五星，这个全五星还是比较恶心的。好，咱们来看这个隐藏关第三关。这个第三关呢，终于登场了咱们的狙击手。狙击手是非常帅气的。我们这个聊的时候说，这个为什么要设置这个已访问区域这一项评价，是吧？我说估计是这个游戏的防无视系统，你这个它必定是有些房间是里头啥也没有的，你既没有那些什么隐藏的照片碎片，也没有什么好的。哎，这篇他这篇非常精髓啊，驾驶员说，哎，你来抓我啊，你来抓我啊，是吧？哎，抓跑过来就掉坑里了。好，一个人挖坑，一个人扔烟，顺利消灭两名敌人。这一关的这个有烟的这个人呢是狙击手，哎，非常诡异啊。我这个找了一圈都没有人有这个香烟，结果发现狙击手身上有一包。好，他还要把这个敌人拿过来当诱饵，这个实在是太没有人道了。然后把这个敌人引过来呢，他会被刚才放的这个捕兽夹给夹死。捕兽夹的是司机的陷阱之一，快捷键是 P。好，把这个敌人引过来呢，直接揍翻，把这个人也解决掉。那边还有两个抽烟的人。好，依次解决，别忘记回收香烟。好，其他人就可以出动了。这关话说贝雷帽真的是用处不大，他虽然这个手还算比较快吧，但是还是被贝雷帽还是被揍了一拳。不过这个隐藏关呢也没有评价系统啊，你可以随便玩，你让贝雷帽全部捅死也无所谓啊。这里拿到了这个司机的好东西，一个燃烧瓶，一个是这个毒气弹，这个毒气弹是非常好的东西。他捡了一个香烟，然后这边，哎，你们要游下去吗？话说刚才狙击手狙掉对面那个敌兵的时候呢，他是会有人过来查看这个尸体的，这个时候你可以稍微等一会儿就可以再狙掉两个了。这里狙击手一共是五发子弹，全部用光也无所谓，只要留一发解决这边这个狙击手就可以了，然后解决完以后就可以过去捡他的子弹来补给。好，这边敌人看到过尸体以后应该视角会变成红颜色。狙击手把这个敌人给狙掉，再把这个跑过来的中士也狙掉。刚才那个狙击手狙掉以后呢，先是会过来那个黑衣服的党卫军官把那个人狙掉，狙掉以后呢还会过来一个中尉把那个人也狙掉，这样就三发，哎，把这个军官掉坑里。掉坑里的好处呢就是不用隐藏这个尸体了，但是坏处就是得不到他身上的所有装备，所以你千万不要让那些有身上带着关键道具钥匙的人差点被发现。这边扔一包烟，把那个人引过来，然后那个人也是毫无悬念的会被坑掉。这坑的判定其实还是比较大的，靠近坑的都会掉下去。看，这个人又进来了，这边挖坑已经来不及了，就直接揍，哎，拳头直接放倒，简单快捷。之前说了这个防无视系统啊，有些房间里面必定是，不会是所有房间里都是有用的东西，所以说他做了这个房间吧，这个场景做这么辛苦，对吧？多可惜啊！你要是不去，所以说这个肯定是有一个制作人员说吧，咱们在评价里头加一项这个。免得所有那些没用的场景都被玩家无视了。哎，这个驾驶员游过来就是悲剧啊，你游过来干嘛呢？你还得回去开那车。
这车因为比较精密，所以只有驾驶员能开，像一般的什么汽车啥的地球人都会开。好，驾驶这个水陆两栖的这个战车呢，就可以到对岸去了。其实这关你要是想玩快一点的话，所有人员直接冲进这个车然后开走就行了，只要你中途不被石头卡住，你一般就是直接过关了，所有这些敌人都可以无视，反正这关也没有什么评价嘛，是吧。好，工兵跑出来，工兵跑出来应该是想用手雷之类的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好，狙击手爬到这边来，他现在子弹非常多，刚才补了五发。之前我说的在右边那个狙击手那儿用掉三发子弹，然后在这边这个狙击手身上用掉两发，这样五发是刚刚好。好，遥控炸弹这个完全浮云，这火焰喷射器它好像每次都不减啊，这个武器偶尔也用一下还是挺好玩的。好，你可以站起来跑过去了。这里再见手雷，哎，要这么多手雷有什么用呢？扔吧扔吧，反正手雷多嘛，十个手雷啊。好，扔不到扔不到扔不到，悲剧啊。好，把这波人全部炸死，把这辆拦路的车也给炸了，再扔，扔了几颗了，扔五颗了吧，还有五颗，手雷雨啊，太爽了。好，两个人狙掉，这边敌人清光了吗？好，所有人上车，这个开车走人。在车里头呢，敌人射击是不能对你造成任何伤害的，但是要小心那些投弹兵，那些手雷是会把你车炸掉的，但是只要你开得够快呢，就没有问题了。好，那么这关顺利结束，本期节目呢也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咱们下一期再见。